今天咱们要聊的是橘子这个东西。它虽然营养丰富又美味，对身体也有不少好处，但是如果搭配错误或者吃太多的话，也会有一些健康隐患。对，没错，这个是大家都容易忽视的地方。那我们就直接进入今天的话题吧。好的，咱们先来说说这个橘子的药用价值和它的健康警示。就是橘子这个东西在中医里面到底有哪些传统的作用？中医认为橘子不光是一种水果，它还是一种药材。它有清肺补阴的作用，但是如果吃的方法不对的话，反而会给你的身体带来麻烦。比如说你吃了橘子之后，马上吃了不该吃的东西，可能会让你营养吸收变差，甚至会让你拉肚子、肚子痛。对，严重时还会有更严重的健康问题。最近有一些科学研究发现说，这个橘子跟癌症之间有联系，这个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最新的研究发现啊，这个橘子其实它跟癌症的关系还挺复杂的。它既可能是抗癌的小能手，也有可能在特定的情况下变成致癌的帮凶。这个就跟你怎么吃、跟什么东西搭配吃很有关系。哇，那看来吃橘子也有很多门道啊。对的。医生特别提醒，有5种食物是不能跟橘子一起吃的。一起吃会有健康风险。然后我们今天也会把这些科学依据都给大家讲清楚，让大家能够明明白白的吃橘子，保证自己的健康。OK， 那紧接着我们要讲的就是陈皮和橘子的关系。陈皮是怎么来的？然后它在中医里面有哪些具体的应用？陈皮其实就是橘子皮，把它晾干了之后就是中药里的陈皮。它可是个宝贝，它可以健脾和胃，然后还可以燥湿化痰。对，所以如果你肚子胀不消化或者咳嗽痰多，用陈皮都会有效果。这么说，陈皮的药用价值比新鲜橘子要高咯？是的，陈皮是要比新鲜的橘子厉害，因为它是经过时间沉淀的嘛。但是新鲜的橘子其实跟陈皮的作用也有一些相似之处。对，尤其是对于抽烟的人，经常吃点橘子对身体有帮助。有一个很有意思的话题啊，就是这个橘子和肺癌之间的关系。有一些新的研究发现说，经常吃橘子对于吸烟者来说可以降低患肺癌的风险。这个是真的假的？这个是真的，而且是有科学依据的。就是2017年的时候有一个研究发表在这个癌症预防研究上面，它就是说对于长期吸烟的人来讲，经常吃橘子的话确实可以降低患肺癌的概率。这是一个好消息。这真的是一个好消息。那它背后的这个原理是什么呢？是这样的，香烟里的尼古丁进入人体后，会找到并激活肺部细胞表面的特异性受体，然后就会导致细胞异常增生，最后就会癌变。但是橘子里面有一种成分叫贝塔隐黄素，它可以干扰尼古丁对肺部细胞的作用，让这些坏分子没有办法作恶，最后就可以降低肺癌发生的机会。这个贝塔隐黄素真的有这么神奇吗？科学家是怎么发现的？科学家们专门做了实验，就是他们用小白鼠做实验对象，然后给小白鼠注射尼古丁，同时一组小白鼠正常喂养，另一组小白鼠的食物里加了贝塔隐黄素。结果发现吃了贝塔隐黄素的这一组小白鼠，它肺部出现肿瘤的数量要远远低于没有吃贝塔隐黄素的那一组。对，这个实验就非常有力地证明了贝塔隐黄素有这种保护作用。这是不是意味着抽烟的人平时多吃点橘子就可以放心了？不是的，千万不要这么想。吃橘子只能说是稍微帮你降低一点风险，但是它绝对没有办法抵消你吸烟带来的那些危害。对，所以戒烟才是唯一能够真正保护你肺部的办法。是的，戒烟才是王道。那烤橘子这个东西大家都听说过，就是用它来止咳，到底有没有科学依据？其实是有一定的科学道理的。就是你把橘子直接放到火上烤，这个时候橘子皮经过加热，它里面的一些成分就会转化，有点类似陈皮的作用。然后你吃的时候，橘子里面的热气带着这些成分进到你的呼吸道，就可以帮助你润肺化痰。原来这个烤橘子背后是有这样的一个原理在。那它具体是怎么起作用的呢？现代医学分析呢，橘子本身含有非常丰富的维生素 C， 这是一个天然的抗炎高手，它可以帮助你减轻支气管和肺部的炎症。然后橘皮经过加热会产生一些挥发油，这些挥发油可以刺激你的呼吸道，让你的支气管扩张。这样的话你咳嗽就会缓解，特别是对于那种风寒或者是干燥所引起的咳嗽，还有嗓子干痒，烤橘的效果真的非常好。所以烤橘子就是一个家庭的小偏方。对，只能对付一些小毛病，
如果咳嗽很厉害，还是得看医生，对不对？没错，没错。烤橘子只能说是一个辅助的办法。如果你咳嗽的很厉害，或者说你还有发烧、胸闷这些症状，那你千万不要硬扛着，一定要及时的去看医生。因为这个时候你需要对症下药，才能够确保你的安全。是的。说完这些，我们再来看看橘子的食用禁忌。就是为什么橘子和高蛋白的食物，比如说牛奶和鸡蛋，不能一起吃。其实很多人喜欢早餐的时候吃一个鸡蛋，喝一杯牛奶，然后再吃一点橘子，觉得这样搭配很健康。但其实这个搭配是很不好的，因为橘子里面的果酸和维生素 C 会让牛奶和鸡蛋里面的蛋白质迅速的凝结成块。对，然后这个块呢是没有办法被我们的肠胃吸收的，它会给我们的肠胃造成很大的负担，甚至会让你出现腹胀、腹痛、不消化或者拉肚子。特别是对于小孩来说，更容易出现这种问题。如果说我早餐吃了鸡蛋，喝了牛奶，那我多久之后才可以吃橘子？你最好是能够隔1个半小时或者2个小时，等你胃里面的蛋白质消化的差不多了再吃橘子，这样的话就不会影响你的营养吸收，也不会让你肚子不舒服。这个原则同样适用于豆浆、酸奶、各种肉类，就是所有的高蛋白的食物。那橘子和黄瓜一起吃会怎么样？会不会影响营养吸收？黄瓜里面有一种酶叫维生素 C 分解酶，它会把橘子里面的维生素 C 给破坏掉。所以你吃进去的橘子的营养价值就打了折扣。可是我们的胃酸不是可以把这个酶给消灭掉吗？你的胃酸确实可以把这个酶消灭掉，但是它需要时间。如果你吃了很多黄瓜和橘子，一下子吃进去很多这种酶的话，那你的胃酸是来不及把它们都处理掉的。所以还是建议吃完黄瓜隔1-2个小时再吃橘子，这样的话就可以保证你能吸收到橘子里的维生素 C。 好的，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为什么萝卜和橘子也不能一起吃？萝卜在人体内代谢会产生硫氰酸，这是一种抗甲状腺的物质。然后橘子里面的黄酮类物质在肠道里被分解后，会加强硫氰酸对甲状腺的抑制作用。时间长了的话，可能会让你的甲状腺肿大，就是大家说的大脖子病。我想知道是不是偶尔这样吃一次没关系？对，偶尔吃一次影响不大，但是如果你本身甲状腺就比较脆弱的话，长期这样吃的话就会有风险。所以建议吃完萝卜，尤其是生萝卜，最好等3-4个小时再吃橘子，这样会比较安全。行，那海鲜和橘子一起吃到底会不会中毒？其实网上说的这个海鲜和维生素 C 会生成砒霜是有点夸张了。对，因为要达到中毒的量的话，你得吃几百斤的海鲜和几十斤的橘子，这怎么可能呢？所以这个是不用担心的。那为什么医生还会说这2个东西不能一起吃呢？主要是因为海鲜和橘子都是寒性的食物。如果你本来肠胃就比较弱，或者说你是在冬天吃的话，这2个东西一起吃就很容易刺激你的肠胃，然后你就会肚子痛或者拉肚子。对，所以最好是吃完海鲜隔1-2个小时再吃橘子。明白了。还有就是在吃药期间吃橘子到底安不安全？正在服药的人，特别是长期吃一些慢性病药物的中老年人，一定要注意橘子是不能随便吃的，因为橘子里面的果酸会刺激胃酸的分泌，然后会改变你肠胃的酸碱环境。对，这个就会影响很多药物的吸收。那哪些药物是特别容易受影响的呢？像维生素 K、补钾的药、磺胺类的抗菌药，还有一些红霉素类的抗生素。这些药物在酸性的环境下，要么就是分解的特别快，要么就是吸收变差。那你吃了药就等于没吃，对，甚至会耽误你的病情。所以服药的前后2个小时最好都不要碰橘子或者是橘子汁。如果你不确定的话，一定要问医生或者药师，这才是最安全的。是的。那橘子吃多了会上火吗？吃多了橘子确实会上火，对，因为它里面的糖分含量很高，然后你吃多了之后，身体就会消耗到大量的水分去代谢这些糖，所以你就会觉得口干舌燥、喉咙发干，就会出现所谓的上火的症状。那有人说橘子吃多了皮肤会变黄，这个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这种情况在医学上面叫橘黄症，或者叫高胡萝卜素血症，就是你短时间内吃了太多的橘子，那你体内的胡萝卜素就会明显的升高，然后没有办法及时的转化成维生素 A， 多余的胡萝卜素就会随着血液流到全身各处，最后就会沉积在你的皮肤下面，让你的皮肤看起来黄黄的。对，不光是手和脸，严重的时候全身的皮肤都会变黄。这样啊，那如果出现这种皮肤变黄的情况，对身体有没有什么伤害？这个完全不用担心，橘黄症是完全无害的，它跟肝炎的那个黄疸是2码事儿。对，只要你停吃橘子、停吃胡萝卜、南瓜这种富含胡萝卜素的食物，过1到2个礼拜，你体内的胡萝卜素的水平就会慢慢的降下来，然后你的肤色就会恢复正常。那哪些人吃橘子更要控制量呢？比如说有高血糖、高血脂的人，或者是说肝肾功能不太好的人，你吃橘子一定要注意量。
因为这些人群对糖分和胡萝卜素的代谢能力比较差，吃多了会加重你的身体负担，所以更要控制好吃的量。好的，那我们今天其实聊了很多关于橘子的事情，对，从它的健康好处到它的一些搭配禁忌，再到它的一些实用的注意事项。希望大家以后在吃橘子的时候能够多留一个心眼儿，别让这些小问题影响了你的健康。行啦，今天的内容咱们就到这里啦，然后感谢大家的收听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，拜拜。